OK，那 Echo 最近的几个新品都非常火啊，包括这个 Alice，还有马上要发货的这个5075。那我之前刚收到这把 Alice，5075还没有发货。那今晚的时间可能并不太够做一期详细的测评，所以我们就来简单开一个箱吧。这箱子有点大，打开之后呢，就是这个键盘的本体了，然后呢，一个用户手册，上面一个 PC 材质的定位板，这个是用来后期更换用的。底下就是键盘的本体，然后上面这个盒子呢是赠送的这个什么配件啊，然后大全套键帽啊，这键帽真的是非常非常多，底下好几个。然后还有一根这个螺旋的这个线，总体的诚意我觉得还是很足的，并且给了这个整套的大全套键帽，还是很 OK 的。那我当然知道你们最关心的还是这把键盘本身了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OK， 那大概就是这个样子了。说实话，实物比我想象的稍微要宽一些啊，但整体的感觉看起来还是不错的。水晶轴。表现还算是 OK， 然后它的卫星轴应该是用了一个全新的模具。这边呢，我就直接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开灯的效果吧。哎呦靠！那这段跳过一下啊。这桌上线有点多呀。哎呦靠！OK， 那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了。键盘本体呢，其实它的灯光说不上太亮，只能说还 OK。整体还是不错的。然后我在想的是把那个 Echo 自家的这个 AIC Clear 给换上，我觉得可能观感会更好一些。背面呢就很简单了，就是一个偏透的这样的材质，然后能看到 PCB。灯光呢还 OK。然后，但是它有一个问题啊，它这个脚撑呢其实是并不能抬高太高的高度的，所以它单独给了一个这样的脚撑，所以它是需要你自己后期去贴到这个东西上面的。我觉得这个还是稍微有点蠢吧。然后之后呢，我手上这把其实这里稍微有一点点的划痕。那整体来看呢，这把键盘还是很不错的。我也是第一次用 Alice 配列的键盘啊，可能打字方面还需要一定的适应时间，但实际呢，我觉得500的价格还是很 OK 的。再加上还有这一整套的大全套键帽，那整体的表现上，我觉得肯定没什么毛病。那等我出详细测评视频吧，然后等下换上这个全透的键帽给你们看一下效果。这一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次再见。